天气热呀，弄点那个南瓜米点汤来吃。英仔，我请你刮包不？这太阳出来多热啊！要得，喊我弄块头回来。今日包不比去年包不要好点啊！今日的包不噻比去年子少好点，要动得早点儿。这个火炉就在早晨再好好干起安逸。8、9点钟就到热了，这就再好好凉快。李姐儿，你在这儿哦？这，给你拿点牛来。来，打。老儿子，吃点来抵到来，哈儿回去再煮饭。这还没得好饿的。趁早晨凉快，回去吃点瓜，哈儿太阳出来噻，又遭不住。这是大碗嘛，这个钱。哎呦喂！就这样虚度着年华，只有晚风轻拂着脸颊。等那年夜子醒过，我把饭扔入去。最近这几天哟，那太阳一出来，就跟老鼠进到猫一样，躲躲。自己种了豆子，巴巴脆脆。咋的？你要吃？我煮好了嘛。把猪脚跟炒好水，加点姜、料酒、全腥。来点青花椒，哎，这天气热了，海椒都硬唧唧的叫。再来点姜蒜。那炒熟的猪脚拿起来洗一下，会儿拿下油。上次剩到的烧菜片的哈放下去，这个油料包倒下去，花椒、海椒包倒下去，再加点姜蒜，加水，慢慢的炖起。猪脚等一会儿把豆子倒下去。要加点青红辣椒，准备出锅了。好香！这烧菜调料烧的真的是香。煮好了没有？肚皮饿扁了喽！还要擦了。哎呀，吃饭喽！热，热得像喝汤啊！一大铁锅，慢慢的切。我感觉我饭有煮多啊，尽量带点汤来在这喝。晚上加点水就稀饭，直接很开了弄成。早上味道不错。好不好吃嘛？可以。骨头我留着，偷了。骨头给你留了。好辣就会白吧？好。这一张脸累的家。那晚上认识他。嘿嘿嘿。